不要以为躲在雨中就不会有人发现你为他所留下的眼泪。你会有停的一天，梦也会有醒过来的时候。不要再欺骗自己了。不管我为你变成的梦境有多真实，不管谢天地跟那女人有多香。 谢天地，谢天地，他终究不是你所深爱的爹妈赞。你说，你在时光倒影里看到了一切的真相，即将从你所说的谎言中走出来的时候。 又很开心，我等了这一天等了好久，我终于可以看到最真实的你了。Crystal，他抹去了你看见的真相。 让你再也看不到时光倒影，因为你所说的谎言远离了真相，所以我决定为你的谎言重新安排了时光倒影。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，我要你亲眼看着上帝要马三的谢天地死去。 为什么就是不愿意醒过来？为什么你就是要躲在谎言背后？你为什么一定要逼我亲手去毁了这个我们以前共同创造的世界？我到底要怎么做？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让你相信迪亚马特不会出现在你面前啊？打从一开始。 你就只是卡卡拉雅，为了弥补心中的遗憾而说出口的谎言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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